欢迎收看华强北背包客婆媳卖手机的一天。我和你说声对不起，我真的没有后悔在初中时遇见你。我知道那是我情窦初开没几岁，我自私的觉得自己也可以很不错。Listen babe，我不会为你而后退，希望你的成绩越来越好，其他无所谓。我不后悔当时做的决定，虽然流过泪的看你现在越来越好，我也感到很欣慰。Falling babe, yeah falling babe, yeah yeah keep going babe, so proud of you 'cause you made it babe。时间又回到了18年的那个晚上，我照着镜子看着自己到底什么模样。我听得到你心里面说出的愿望，在课本上写你的名字，让它变得难忘。Falling babe, yeah falling babe, yeah yeah keep going babe。